今日话题，欢迎收听由钟讯和高宁为你主持的今日话题。上星期五晚上大概8点钟左右的时候呢，在西雅图发生了一起非常惊悚的事情哈。一个地勤的人员呢，偷偷的把一架76座的一个蛮大的飞机开到天上去了。然后呢，在这个西雅图的上空兜了差不多1个小时之后呢，坠机身亡。那么这个整个的事件呢，今天在周末的时候呢，实际上细节已经基本上知道了，所以今天我们把整个的细节来跟大家稍微讲一下。而且呢，这个事情呢，主要是让人吓出一身冷汗的原因，就是一个地勤人员就这么可以轻而易举的把飞机开到天上去。那如果要是这个恐怖分子利用这个漏洞来进行袭击的话，这不是很糟糕的事儿吗？所以这个事情呢，实际上也凸显出有很多这个飞航安全方面的漏洞。现在政府也好，国会也好，纷纷的在设法要把这个漏洞呢给它填补了。这消息刚出来的时候呢，一两句话哈，那当时呢没觉得好像是太大的事情，但是慢慢了解的越来越多呢，整个周末呢，我们就发现这个事情真的是，如果好莱坞把它拍成电影的话，可能很多人说这个剧情离奇，不可能是真的。但是呢，生活中发生的事，就是连电影的编剧、导演他们也都想不出来这种事情。我们小的时候听说过偷车，因为我小的时候那个时候汽车绝对不是一个老百姓平时能够摸得着的一个东西。那我身边就有比我们大一些的那个男孩子偷车，我记得印象很深。结果他偷了一个军用吉普车出去开，结果把人给压死了。后来这个人被关到监狱里去了。偷车这种事情呢，还算能够理解，但是现在有人告诉你说，有一个人偷了一个飞机，这个事儿听着就有点离谱了哈。这种偷飞机啊，这个不算是一个驾驶员呐，或者是有飞行执照的人，他出于什么目的，那个还不算，就是一个从来没有真正开过飞机的人偷了一个飞机，而且他在空中展现出来的驾驶这个飞机的技术是和他的经验是不成比例的。一般的来说，你得飞行多少小时以后才有什么样的技术，他可以把这个飞机倒着飞。因为下边有很多人拿手机都已经拍下来，这个视频大家在网上可以看，非常的多。那当时看的时候以为是飞行表演呢，那谁知道啊？这个时候什么偷了飞机，这怎么可以知道呢？但是这个人29岁的 Russell Stevens 这个 Russells 他呢Richard Russells， 他只是在电脑上面玩过开飞机。这种游戏呢，我们也知道是非常逼真的。它逼真到什么程度呢？这种游戏就是它是根据一个真的飞机的机型设计的。你进去了这个飞机以后，当然你不是真的进去啊，在电脑屏幕上，你进去了以后，坐在那个驾驶的位置上，就像真的一样。然后呢，怎么发动这个飞机？然后什么角度拉起那个拉杆，然后这个飞机怎么起飞？飞行的时候地下是什么东西？比如说你向左转的时候看到的什么和真的是一样的。这个就是训练飞行员的时候就是这么训练。当时911劫机的那些人在美国学习开飞机的时候，就是用的这个软体。当然，这个软体呢，可能一般的老百姓不会有，可是就是911的那些人驾大型的民航客机的那种软体，我估计可能老百姓不一定能拿得到。但是这个人呢，他的是一个游戏版本，这个游戏版本呢，可以让你开，让你降落，还有其他的这种技术。我们可以想象，这29岁的年轻人在一个地勤部门工作，有时候甚至还包括搬行李什么的，做这种行李员呢。这么一个人，他回到家里边花多少时间玩这个游戏，然后呢，他掌握的是多么的娴熟。可是再怎么说，你是坐在你家的卧室里面，面对着一个电脑屏幕，手里拿着滑鼠或者是一个操纵杆这个游戏的那个操纵杆。当你真的做到这个庞大的钢铁的大型的这个机器里面的时候，看到那些表都是真的时候，肯定吓一跳吓一跳。后来现在这个飞行专家都说，他怎么发动的这个飞机都让他们非常的吃惊，因为这个飞机的发动是非常麻烦的，从它静止的状态要有一系列的动作，要非常专业的训练才能至少把它发动起来。但是呢，它不但是发动，然后能够把它滑到跑道上起飞，然后在空中做各种特技，这个简直是整个这件事情让人觉得真的难以置信啊。对。
因为他在飞行的过程当中呢，是和地面的这个监控人员啊，地面的指挥塔台的人员呢有保持这个通话啊。然后他飞上去之后，人们发现这个问题之后呢，还专门派了2架 F-15的战机，也是飞到天空当中去啊。因为当时非常紧张，不知道这个人把飞机开上去到底是干什么去了？对，随时就是准备击落。准备就击落，大概也就是他稍微有一点冒险的动作。如果在市中心想要，比如说撞什么大楼的话，那可能马上就击落他了。对，这个飞机就是 F-15的战机就在他就在2个战机就在他的身边在飞啊。然后据说飞行的距离之近呢，已经可以看到面部的表情了，双方可以打招呼，都可以到这么近的程度。然后这2架飞机，就是军机啊，上去之后呢，想要把它指引到那个太平洋上空去。到了太平洋上空，因为西雅图本身就在海边嘛，所以如果它要是到了太平洋上空的话，不管是击落也好，不管是怎么样也好，不会造成其他人的伤亡啊。所以呢，但是他还拒绝去那个地方，不听指挥啊。而且呢，你通过这个和地面人员，他和地面人员的交谈对话呢，你就发现这个人呢。就是刚才说的，在模拟的这个电动游戏当中玩起飞飞机，好像玩的还挺娴熟哈。他对自己蛮有自信的。下面的这个地面塔台的人还专门找了一个飞机的驾驶员、飞行员，要告诉他怎么操作这个机器。他还说不用呢，他说我基本上都会。但一会儿呢又说不行了，哎，哪儿可以给我点空气啊？我怎么头有点晕呢？哪儿可以给我增加点压力，还是减少点压力等等？反正这些东西呢，显然它在那个模拟的，就是那个电动游戏当中是没有的，没有告诉你说，哎，我飞行会头晕什么的哈，所以他这方面呢又不知道哈，所以这是一个真的是这是一个心理不健全的人吧？对。今日话题。欢迎继续收听由钟迅和高宁为你主持的今日话题。Richard Russell 他是今年29岁啊，在上个星期五晚上8点多钟的时候呢，把一架刚刚修好的这个飞机啊，从机库里边拖出来，用这个拖车啊拖到跑道上，然后呢他自己上了那个驾驶舱之后呢，把这个飞机就开上天去了。开到天上之后，大概转了差不多1个多小时吧。然后跟地面的人员、跟就是空军的飞行员什么进行过交谈。那这些很多的交谈的记录呢，现在都已经公布出来了哈。那么到最后的时候，这个地面的塔台说已经找了一个飞行员，教他要看如何来降落下来哈。当然不能让他到这个商业机场降落，所以准备让他在附近的一个军用机场降落。结果呢，他说算了，我还是别降落了。一是降落我没什么把握，可能会伤到人；第二是，我也不想让其他家人啊到时候失望什么的，我还是死了算了。所以呢，他其实在这个偷着飞机开之前，恐怕就已经做好了自杀的准备了。所以最后他就驾着这个飞机呢，在一个就是附近的一个小的荒岛上，一头撞到这个树林当中，当然起火燃烧，他本人也就死亡了。所幸就是没有造成地面任何人的伤亡，就这架飞机和他本人就一下子就等于是同归于尽了，同归于尽了。这个我们也只能说是一个非常豪华的自杀的方式了。谁听说过这种自杀方式？在美国历史上大概是第一次，现在已经找不到第二次用这样的一个私人，从来我们是把所有的条件都限定，从来没有真正开过飞机，没有任何驾驶执照。在家里电脑游戏上学着开，然后真的开，然后最后呢选择了这个方式啊，然后离开了这个世界。29岁，其实他已经结婚了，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孩子。现在他太太呢也没有站出来讲话，但是这个精神状况呢确实是有问题。这是他跟那个飞行员的对话。他说：“哎，你说我如果成功的降落的话，阿拉斯加会不会雇我当一个飞行员？如果你能够成功的话，他们肯定会雇你。少来，你少来。很多人在乎我，在意我，关心我。我会让他们失望。如果他们听说这件事的话，我向他们道歉吧，向每一个人道歉。我这心理有问题啊，就是精神不正常。我以前不知道，直到今天我才知道。我是Bill上校。请你把飞机掉头，不要伤害地面的人。好吧。
算了啊，不行，我这个我不想，就这样吧啊，这是我觉得他是应该有这个技术降落的，他是自杀，我觉得他就是，对，他就是上去以后他是没想活着回来，而且呢，他对于这个飞机上的燃料啊下得这么快，他表示吃惊，这一点我觉得可能也是他在模拟飞行的时候。大概或者不掌握的一个，所以这一点呢，也是让他觉得他的生命啊，这个真的是非常。但是从他听话，从听他的这个对话当中，好像看着还是蛮轻松的样子，非常轻松，就是没有任何紧张。我就说他的生命啊和那个飞机上的油表的减少的那个时间是成比例啊，随着那个油越来越少，他那个生命就越来越接近尾声哈。但是呢，你看他连这个话都已经说了，你就知道他已经没有回路。他说。我的精神不正常，我直到今天才知道。然后当飞行员说让你安全降落，不要伤人的时候，他说 All right， 他好吧，好，这个一听就是敷衍，但是最后就是不行，不行，我实在是不想用这种方式再回到地面上。之前在这开玩笑，什么阿拉斯加航空公司会不会雇我当飞行员？他8辈子也别想。所以当然这些他也知道，这就是这么打发时间了，就在这随便就跟人家。在那就是他脑子里想什么说什么了。他其实已经从他做好死的准备，飞行的那一秒钟，他就已经决定用这种方式自杀了。对，那当然这个事情呢，关键就是引起人们的这个警惕啊，就是说，哎呦，飞行安全方面还是有一些漏洞的。就是最大的漏洞就是内部的这个威胁啊。其实，在去年的时候，好像国土安全部就有一个这个调查啊，就有一个。调查之后呢，写了一份报告，就说内部的地勤人员呢，可能会有一些这个空中的这种威胁啊，因为地面的空勤人员呢有2种，还有一种就是飞机的机师，就是专门修理飞机的，因为飞机降落以后，它定期的都要进行修理的，修理完了以后，检修维护完了以后，再把飞机拖出来啊。那这些机师呢，他是有这个权限可以进入到飞机里边去的。因为他也要修飞机，然后修完飞机从从机库里头再拖出来，拖到这个跑道上去。还有一种人呢，就是像Richard Russell 这样的人，他是这种叫做行李员啊，这个把行李卸下来了以后呢，他们有的时候也会开着那个小的那个拖车啊，把飞机就拖到这个跑道上去了。那这些人呢，都有进行过这个背景的调查，然后。基本上呢是背景方面的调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但是这些人照理说是不能进入到飞机的驾驶舱里边去的，而且飞机的驾驶舱应该有这个安全锁哈。但是后来这个安全人员和这个航空公司的人也说是有锁，实际上有很多情况之下呢，是没有锁的，因为大家都比较大意哈，因为飞机它不像汽车，不是每个人都能开的，所以呢可能大意了，好像觉得。我就开着这个门又有什么关系呢？谁进去？张三李四不是说马上就可以把飞机操纵起来的，所以问题应该不大。可是从今天开始，我觉得每一架大型的这个商业客机，可能它那个驾驶舱的锁全部都应该锁上了。对，这里面还有别的问题。你要想，我不会开飞机，我把个炸弹放进去不行吗？啊，是对不对？这你得想一想。所以这种大意绝对是让我们非常的毛骨悚然的。但是呢。有一个数据也让我们觉得很无奈，就是这种地面工作人员在美国有多少呢？90万，90万个人，你要把他们的背景调查都查一遍，没问题，这肯定是要查的。但是现在的查呢是比较初级的检查，关键的是这个 Richard Russell 他代表着这样一类人，他没有任何犯罪记录，对，他也没有任何的心理的问题，比如说。他正在接受心理治疗啊，他以前有过，比如说忧郁啊，或者自杀倾向啊，然后等等，这个跟那个2015年的那个情况不太一样。2015年那个德国驾驶员，他之所以把144个人，还有9个空服人员带着一起自杀呢，那个情况是德国安检部门的疏失，这个人有严重的精神病。但是他没报告。申请工作的时候他隐瞒了。对，而且他后来去治病什么的，病情严重，他也没报告。对啊，他也没有报告。这个当然他没有报告，就是他有病嘛，对不对？他要正常人，照理医生应该报告，除非他是一个就是想行凶的一个恐怖分子，那是另外一回事。但是他精神有问题的话，他当然对自己的行为他搞不清楚啊。所以那一次很惨，那一次他还是个副驾驶员。他上去以后，那个驾驶员可能出去倒杯咖啡也好，还是上个厕所，把人锁在外头，他把人锁在外面了。对，结果144个
乘客还有5个机组人员全部罹难啊，他开着飞机他就撞到那个法国的一个山上就自杀了。所以这些情况呢，就是提醒我们，至少是国会吧，这必须得是国会通过了，就是在这方面的检查恐怕还得加强。除此之外，当然也有一些情况呢，我们也就只能认命了。你比如说这个人他就是个驾驶员，你怎么办？对不对？驾驶员呢，他当然这个背景调查就更加严格了，而且呢，驾驶员倒反而比那个地勤人员要严格得多要求，因为他们定期的要进行体检的。那体检就包括这个心理和精神方面的这个评估，好看看有没有精神方面疾病啊等等。而且他其他的方面，你比如说他的这个你的这个经济方面有没有拮据啊？有没有借了高利贷啊？跟老婆离婚的，哎呀，这种个人的情绪可能会影响个人情绪和这个安全的这个隐忧，他都会考虑在里头。可是地勤人员太多了，90万人，你怎么去一个一个的去甄别呢？这个确实是有很大的问题。而且在其他世界各国啊，在美国可能还稍微少一点，据说在其他地方呢。地勤人员勾结什么恐怖分子，或者是勾结那个毒品贩子去携带一些毒品什么的，这种事情时有报道出来啊。